好，大家好，咁就我冇翻嚟 Mill Peters 都一段時間啦，因為我係喺 Peninsula Campus 嘅。咁啊，好多謝弟兄姊妹啦！我哋9月29日啱啱我哋 Peninsula Campus， 我哋嘅三藩市半島分堂啱啱就係慶祝咗我哋5周年嘅成立，感謝讚美上帝 ，Thank you very very much for the grace of our Lord。咁當中咧，我知 MIS 啊巨叔啊同阿坤叔啊同阿 Dennis 啊，咁佢都嚟到我哋當中嚟到係祝賀我哋，咁我哋好感謝佢，因為有 MIS 嘅與我哋同在嘅時候，當日咧個氣氛非常之歡喜快樂，感謝阿 Dennis 阿坤叔同埋阿巨叔，多謝。咁好啦，今日我哋繼續我哋嘅講道系列，唔好意思啊，今日我哋繼續我哋嘅講道系列係咩咧？係繼續講我哋嘅信心。而今天的講題就是超越苦難的信心，這個是不易說的，一講到苦難的時候，我們就會想到 Why me？ 為什麼不是他呢？為什麼是我呢？還有很多的問題可能都我們都不太明白，所以今天我們就講一講這個話題，超越苦難的信心。而我們的經文就是在希伯來書的第11章的第35至第40節，如果有聖經的請打開你的聖經，如果沒有的不要緊，我都應該是不是在這裡，不好意思，是打了出來的了，可能字小一點，不好意思。好，請聽我讀出希伯來書的第11章35至40節，有苦人得自己的死人復活，又有人忍受嚴刑，不肯苟且得釋放，為要得著更美的復活，又有人忍受戲弄、鞭打、捆鎖、監禁、各等的磨練，被石頭打死，被鋸鋸死，受試探，被刀殺，披著綿羊、山羊的皮，各處奔跑，受窮乏、患難、苦害，在曠野、山嶺、山洞、地月漂流無定，本是世界不配的人。第39節，這些人都是因信得了美好的證據，卻仍未得著所應許的，因為神給他神給我們預備了更美的事，叫他們若不與我們同得，就不能完全。聖經讀到這裡，讓我們一起低頭的禱告。天父上帝，求神你今天的早上对我们每个人讲说话，可能我们每个人都带着不同的心思意念到到你的面前，我们每个人可能心里有郁结，也可能有不忿，也可能有弟兄姊妹正在在水深火热当中，无论我们的境况如何，求神你今天就教导我们，向我们每一个人讲说话，让我们能够明白在我们生活中如何去应用上帝你的话语。奉主耶稣基督得圣名之祈求， Amen。 好，等我 set 好先。好，首先我想讲一讲，就说原来我发觉很多人都不喜欢排队的，有没有人喜欢排队的？我就很不喜欢排队的。原来对很多美国人来说，或者大多数的美国人来说，原来排队等候对于他们来说是一个痛苦，一个很辛苦很受苦的。而令人惊讶的就是，很多时候其实这些所谓的排队可能只有5分钟、10分钟、15分钟，但是很多人都会慢慢在这排的时候会感到生气，会感到烦躁。所以排队对很多人来说是一个很痛苦，是一个很巨大的煎熬来的，对于很多的人来说。而事实上我们生活在一个极速的时代，现今的普遍的人的习惯就是说要快，不要急，最紧要快。听过这个说话没有？不用急的，但最紧要快。很多人认为等候是一个痛苦的煎熬，换句话说，普遍的美国人他们都不喜欢受苦，即是说就算少少的痛苦，他们对他们来说都是很难忍受的。而我们作为信徒又如何呢？很多信徒都会觉得你的讲道不要太长，我顶不顺的，最好就快点，等我快点讲完，我就可以去排，不用排队，
去吃 lunch 啦，因為要等台都幾麻煩嘅。咁另一類信徒咧就覺得我想要一個好嘅 fellowship。有一個好的團契的生活，但是他們不想花時間在小組裡面，因為他們覺得哎呀又要去小組了，很受苦，還有有些人他都不太想見的，或者溝通不到他們覺得，所以很多人就覺得只要我來到崇拜裡面跟人握下手 say a hi say a bye 就最好不過了，對不對？咁有啲信徒咧就好想要門徒訓練嘅，我要 discipleship。咁但係當牧者或者當被要求佢哋要背下經文啊，或者要上門徒訓練嘅課程嘅時候咧，咁佢哋就話：誒冇搞啦，哇係幾多堂㗎？嚇、啊、六七堂㗎，諗諗先。咁另一組另一類嘅信徒咧就話：我好想傳福音嘅。啊！呢個啱嘅嚇，聖經都係咁教。咁但係佢話我生活太忙碌啦。咁於是乎佢哋就俾到好多理由俾我啦。啊，我唔敢講嗰啲係藉口啦。事實上嗰啲係理由嚟嘅。咁就話我嚟唔到啦，就做唔到呢個傳福音嘅責任啦。結果往往好多時教會裏邊就好似被呢個所謂嘅啊頭先講咗呢套先，被所謂嘅叫做 flash driven 啊，被一啲叫肉體驅動。或者是 time driven， 我沒有時間，我實在太忙碌了，而是不是受 spirit driven， 不是被聖靈所感動的，而聖靈感動 spirit driven 是需要受苦，需要堅持，需要絕對的委身。英文就是有個牧者這樣說的，他說聖靈驅動 flash driven 是 requires suffering perseverance and surrender， 決一不可。而当考验、当磨练、当痛苦临到我们的生命的时候，或者当事情变得太艰难了，或者变得太艰辛、太受苦的时候，作为信徒的你和我会怎么做呢？你会继续持守吗？当你和你的家人很幸福好健康的時候，扶持子孝的時候，妻子又好，丈夫又好的時候，讚美上帝是很容易的。但是如果情況不是這樣的時候，是不是對於作為信徒的你有上帝就足夠呢？ Is God's grace sufficient for you？ 很多時候我們只是專注到自己的環境，我們的境況，而不是到專注在上帝的恩典是否夠用。而當苦難臨到你的時候，信心就會受到考驗的了。而苦難就是對於你來說，可能對於作為你和我信徒來說，是考驗你對福音的委身。當你面對苦難和考驗的時候，你可能會做以下兩件事。第一，你繼續 press on， 可能增加到你的信心。第二，可能你就會 walk away。甚至可能有些侍奉上的崗位很難的時候， You simply walk away， 會不會呢？在我們剛剛讀到那段經文裡面，上帝是話了給我聽，會賜福給一些信靠祂的人，而使到他們有信心來到忍受一些很嚴峻的考驗的挑戰或者逼迫。而跟住作者在第39至到第40節裏面，如果有聖經，剛才我讀了的，就表明上帝會祝福所有信靠祂的人，而最終會在永恆裏面得到更美的事。讓我們看一看這兩大點，剛才我所講出的，在這節經文裏面，這一段的經文裏面我讀出的，究竟上帝對我們講的什麼的說話呢？讓我們看一看第一點，就是說我們要有受苦的心智，就對受苦的信心。而在上文呢，如果你看回上文裏面，希伯來書呢其實十一章裏面呢就講了很多的政治領袖，講了很多的先知的信心。而現在呢，這一段呢開始作者就講一些平民百姓的信心。哪些平民百姓呢？就好像你和我一樣，他會透過一些初頭講古人，即是古時候的人，怎樣在他們屬靈的生命裏面受到挑戰，但他們仍然會
堅持下去，仍然會 press on。 現在就透過一般好像剛才我所說的你和我這樣平民百姓，讓讀者更加一個貼身的感受，以致到他們能夠感同身受。所以我們看一看第35節到37節告訴我們，他說有個婦人得自己的死人復活，又有人忍受嚴刑不肯苟且得釋放，又有人忍受戏弄、鞭打、捆锁、监禁各等的磨练，还有被石头打死、被锯锯死、受试探、被刀杀、披着绵羊山羊的各处奔跑、受穷乏、患难和苦害，在旷野、山岭、山洞、地穴漂流无定，即是居无定所。而39节就告诉我们，所有这些人都是藉着他的信得到应许，得到称许，对不起，即是得到赞赏。但是问题来了，这些无名的信心英雄是谁呢？是谁呢？圣经没有说，而大多数的学者有以下的见解。譬如他说有妇人得自己人死，得自己的死人复活，他就应该就是好像是指在列王记上下书里面所说的撒勒法的寡妇和书念的妇人，因为他们的孩子死了可以复活，其实不是复活，是翻生，只有耶稣基督才复活。又有人忍受严刑不肯苟且得释放，是谁呢？似乎作解经家认为，可能作者的心目中是在说马加比二书关于以利撒的事。为什么呢？因为他被打致死，而事前呢他曾经被劝诱，就说只要你来，即是你说就这样说，用不口说你不再 follow 的律法了就可以得释放了，但他不肯咯。第三，忍受戏弄、鞭打、监固的磨练是谁呢？似乎是很多学者认为是耶利米先知，因为他被打下监狱，跟住陷在个污泥之中，要忍饥挨饿，似乎就讲紧佢啦。有学者认为，跟住话嗰啲被石头打死、被锯锯死、被刀杀咩人呢？好似似乎系讲紧撒加利亚，因为佢责备犹大嘅众首领，话佢离弃神，然之后去侍奉嗰啲偶像。於是乎被眾民照約阿斯的吩咐用石頭打死了撒加利亞。好了，有人亦都有可能是講先知以賽亞，因為他被馬拿西這個惡王的統治的時候，因為他屢次就不遵從這個惡王馬拿西所頒下的命令去侍奉那些偶像，於是乎他被捕，就夾於在兩塊木板之間，跟住用尖鋭的木鋸鋸死了。一些古一啲歷史的記載咧，根據啲教父嚟講，認為呢個應該是可信的。好啦，咁跟住就話邊個披著個山羊啊？係咪綿羊啊？對唔住啊，綿羊嘅山羊各處奔跑咧。咁大家又如果讀過聖經，可能一諗就諗到啦，就係、是。施洗約翰同埋以利亞啦，佢著住駱駝嘅毛衣，腰束皮帶，各處奔跑去傳道。但係咁樣嘅奔跑，當然一方面就要避嗰個暴政啦，而另一方面就因為受窮乏、患難、苦難、苦害，喺曠野、山野裏邊、洞穴裏邊漂流無定、居無定所。嗱，呢啲似乎根據啲學者似乎係講緊呢班人。但我呢，不好意思，我有不同的見解。我的見解是什麼呢？我們看一看究竟是不是學者，一般的學者都在說這些人呢？我們看一看第一個例子。第一個例子就是有婦人得自己的死人復活，似乎是說婦人的信心，是吧？說婦人的信心應該是啦，是吧？照字面解。但是我們讀過《列王記上下書》，就知道這個信心不是來自那個撒勒法的寡婦或者書念的婦人的信心，是來自以利亞和以利沙的信心，讓使到那個孩子能夠翻生，不是復活。所以我認為作者根本未必是講
頭先嗰啲學者所 mention 嗰啲人，所以其實根本我哋都唔知道，不知道呢啲信心嘅英雄係邊個。但係呢個唔重要，因為上帝知道佢個名字是誰。因為喺腓立比書嘅第四章嘅第三節話俾我聽，他們的名字都在生命冊上，因為呢啲人願意為主嘅名嘅緣故而受苦。咁當然啦，大家要緊記，希伯來書嘅作者唔係要我哋去主動去尋找苦難去受苦，我哋唔係去要揾或者主動去話啊，求上帝俾啲苦難嚟啦，而係話當苦難臨到我哋嘅時候，我哋要擁抱佢，我哋要 embrace the suffering for the glory of Jesus。但係作為信徒嘅你，當苦難臨到你嘅身上嘅時候，你通常會有咩反應呢？有譬如有人生病啦，病咗，咁我哋會點啊？我哋會唔會祈求？哎，病耐啲？唔會噶嘛，我哋話祈求得醫治。當一個家庭嘅成員過世，我哋會祈求得安慰。當我哋因為信仰失去咗工作嘅時候，我哋祈求復工。當有一位信徒喺另一個國家入獄嘅時候，我哋祈求得釋放。係嘛？呢啲都係正常嘅，呢啲都唔係錯嘅。坦白嚟講，但係卻係反映到我哋每一位信徒都唔想受苦，都唔會，都不會想擁抱苦難嘅。其實咧，我好多時候邀請啲弟兄姊妹咧做事工咧，即係我邀請有啲 ministry， 我都會邀請佢哋啦嚇，特別喺 Peninsula Campus。咁呢度我都有嘅，以前我喺度侍奉。咁大多數嘅弟兄姊妹咧都會咁同我講嘅，how often 啊，要幾多時要侍奉噶，即係 how often， 即係個 frequency。咁佢哋好用願意啦，好多弟兄姊妹願意做一次性嘅 project， 即係只要你係 project based 做一次嘅啫。咁佢哋好願意，但係如果要佢哋去重複地一個月一次、一個月兩次，或者要 consistently、persistently 咁做嘅時候咧，好多時候都同我講話：，我唔得喎，我唔掂喎。我唔可以日復一年，月復一月，月復一月，年復一年，未必得。所以，即係呢個我當然明白嘅，每個弟兄姊妹都有難處。但係咧，你會知道咧，唔怪得 Francis Chan 曾經講過啲説話。佢話美國個教會之所以如此停滯不前啊，我譯嘅對唔住啊，是因為他們一遇到困難就放棄，而不是心甘情願地為基督受苦。 Churches in America are so stoppable because they give up the moment circumstances get difficult instead of willingly suffering for Christ。 我不知道這個是否會點教會普遍人的想法，或者 Francis Chan 講中咗都唔知係咪，但我想講嘅就係話，究竟我哋作為信徒嘅你同我，有多少人，有幾多人係願意為基督嘅名，或者為咗基督嘅榮耀而願意擁抱苦難呢？當個 life group 唔好嘅時候，我哋係咪就 switch 咧？我哋愿唔愿意明知道个小组有问题，可能有啲人都唔系我哋想见嘅，或者我哋沟通唔到，愿唔愿意因为主嘅名，以至到愿意去翻呢个小组，去主动去接触啲人，为主嘅名嘅荣耀而愿意甘心去踏上呢条路咧？好可惜嘅就係好多時候，我哋都盡量作為信徒嘅避免去受苦，而錯過咗上帝喺苦難裏邊嘅教導。嗱，唔知有幾多人去過 Love and Peace Conference？ 我知有啊，我啱啱立到阿 Pierre， 好多人去咗 Love and Peace Conference 啊！我哋11月頭所做嘅，其中一個講員講咗一句說話很打動到我，他 show 了他的全家福出來，很幸福，有新抱，有兒子，有孫，
好喜樂，個個笑得好開心。佢講咗句説話，好打動到我。佢話：你知呢啲幸福係點樣嚟嗎？幸福唔係必然嘅，係經過佢同佢夫妻之間、子女之間，經過好多嘅爭拗，經過好多嘅受苦，先至會影到一幅咁美嘅全家福。係要經過受苦，先至有幸福，先至可以有全家福。好多信徒用唔同嘅途徑嚟到避免或者減輕受苦，世人不惜一切嘅代價去免受苦難。而作為你同我，作為基督嘅跟隨者，你同我，我哋有冇咁嘅同樣嘅諗法咧？我哋對受苦嘅信心喺邊咧？我哋對聖經、對基督嘅話語，究竟理解喺邊度咧？再一次想同大家講，我哋要知道我哋嘅委身係需要 suffering， 係需要 surrender， 係需要 perseverance， 缺一不可。而彼得前書亦都好清楚話俾我哋聽。親愛的弟兄，有火煉的試驗臨到你們，不要以為奇怪，似乎遭受非常的事。不要以為奇怪，當有患難到的時候，如似乎很非常的事，是吧？我們聽到誰受苦了，誰突然有車禍了，哇，19歲而已，得到這個病，我早前才聽到有個19歲得到血癌。不要以為奇怪，似乎遭遇非常的事，倒要歡喜，因為你們是與基督一同受苦，使你們在他榮耀顯現的時候也可以歡喜快樂。而約翰福音亦都話俾我哋聽，在世上係有苦難嘅，如果你未遇到，係你嘅福氣，但唔等於你唔會遇到。耶稣基督怎么说？他说在世上你们有苦难，但你们可以放心，我已经胜了世界。我想这句说话给我们很大安慰，就是说你可以放心，因为我们的主耶稣基督已经战胜了世界。而在这个世界上我们有苦难，会受苦，这个是肯定的，但是神要通过你的受苦，通过你的苦难，去俾一個咩什麼樣嘅見證，俾一啲非信徒，甚至俾信徒咧，嗱唔好錯過呢啲機會。當下一次苦難臨到你嘅時候，讓我哋學習點樣為基督嘅榮耀而擁抱呢一啲嘅苦難。而另一方面咧，希伯來書嘅作者亦都提醒我哋，儘管我哋願意擁抱苦難，但係35節到38節裏邊話俾我哋聽，嗰啲人雖然得到稱許啊，即係得到讚賞，但係原來還未得到應許。雖然得到稱讚，但係得唔到 promise。佢哋死嘅時候仍然懷住信心嘅等候，因為佢哋未得到應許，所以關於我哋受苦嘅信心。嘅第二點，我想提出嚟俾大家，就係話要對未來有信心。咩嘢叫做對未來嘅有信心？正如我頭先都講咗39節，話呢一啲人仍未得著應許嘅。咁但係聖經又話俾我哋聽，原來上帝雖然佢哋得到未得到應許，未得到 promise 嘅，但係上帝為佢哋預備咗更美嘅事，叫佢哋。若不與我們在一起，就不能得以完全。咁好啦，咩更美嘅事？更美嘅事係咩？何謂更美嘅事呢？更美嘅事就係基督個血所立嘅新約，舊約同埋佢嘅獻祭唔能夠令到啲敬拜者得到完美，但係藉住耶穌基督一次將佢身體嘅獻上，就能夠。讓我們成聖，所以當主再來的時候，就是我們完全的時候，所以當我們等候耶穌基督來再來的時候，我們必須好像舊約的聖徒一樣，憑著神的應許的信心而活，而我們作為信徒，必須要仰望我們的主耶穌基督，忍受一切的苦難，甚至逼迫，正如希伯來書的12章，
的一至到三節，我們既有這許多的見證人如同雲彩圍繞著圍著我們，就當放下各樣的重擔，脫去容易纏累我們的罪，全心忍耐奔那擺在我前路前頭的路程，仰望為我們信心創始成終的耶穌，他因那擺著面前的喜樂，就輕看羞辱，忍受了十字架的苦難，便坐著寶座的右邊，那忍受罪人頂撞的，你們要思想，免得灰心。有一位宣教士在非洲服侍了40年，他的名字叫做 Henry Morrison。服侍了40年之後，跟住佢退休翻返去美國，咁佢搭船啦嚇，你都見到黑白片，冇飛機啊！佢搭船翻嚟，跟住翻到去港口嘅時候，佢突然間遇見到好多班人係好興奮啊 ！Welcome back, welcome back！ 咁佢就好開心啦，就同佢嘅妻子講話：哦，我哋原來去咗非洲40年，我哋send咗啲信俾話，我哋今日翻嚟，竟然個港口有咁多人迎接我哋 ，They have not forgotten about us。咁佢哋好開心啦。啊，點知咧？佢開心咗幾秒之後咧，原來佢發覺咧個船度坐咗個大人物，你估係邊個？原來係 Teddy Roosevelt， 係羅斯福總統喺裏邊。啱啱佢打獵翻嚟喺非洲。於是乎民眾就夾道嘅歡迎佢，話好興奮，好雀躍。咁佢知道咗之後咧，佢同佢妻子就好唔開心啦。原來所有嘅熱情都唔係對佢哋嘅，所有嘅歡呼都唔係嘅。咁佢翻到屋企，好唔開心。佢話俾佢妻子聽，佢話我為主，我哋為主。在非洲服侍了40年，無怨無悔，居無定所，沒什麼好東西吃，過的沒什麼好的生活。他說我不明白，為什麼上帝要對我這麼不公平？他妻子跟他說話， Well， 好，通常妻子都是這樣的，我老婆都是這樣，你跟神聊聊天吧。向神訴苦啦，同神傾下偈啦。咁佢真係同上帝傾偈，佢就話：上帝你好唔公平，我為你願意做咗咁多嘢，真係為你做嘅喎，亦都為當地嘅人做嘅喎，你咁嚟對我？咁佢喺個房度祈禱咗一段時間，跟住佢出翻嚟之後，佢好個樣好平靜，佢好開心，好喜樂。咁佢老婆就話。點啊？上帝同你講咩啊？佢話上帝解決咗我呢個問題啦。佢話當我祈禱同神發怨言嘅時候，我好痛苦啊！為咗你嘅緣故去犧牲，去非洲竟然換來嘅係一個冷漠。咁然之後，上帝你知唔知同佢講咩咧？佢話佢聽到上帝同佢講，你估下同上帝同佢講咩？上帝同佢講話 ，But Henry。You are not home yet. 他說 Henry， 你還未回到家。我們親愛的主耶穌基督，我們作為信徒，我們常常忘記了我們未回家，我們未回到家的。我們在地上只不過過客，在地上裡面我們遇到很多的難處，很多的挑戰，很多的不公，很多的逼迫，很多的指控，很多的攻擊的時候，我們要記住 We are not Home yet， 伸冤在我，主必報應。我好記得呢句説話，亦都今日嘅今天嘅，亦都係好找緊呢句説話。喺地上嘅年歲，可能我70、80，我其實依排都做到好殘噶啦。我早排同阿 Mary 講，我可能我都60歲都要翻天家，因為我早排腰骨又痛啊，我唔知點解我都唔係好大年紀啊，我早排腰骨又痛喎，跟住我腳趾弓又痛，唔知點解。好啦。跟住我又呢排食唔係好食得，嗱唔知點解啊！我想去補飛啊！早排啱啱同阿 Pastor Jackie 去完同啲同工去咗 gym， 唔係好食得，又唔係好瞓得。啊，早排又好似有啲唔係早排，琴晚我先有頭痛。我諗住今日嚟唔到嘅，因為真係頭痛得我飛起。
咁我都諗住我都要，我都差唔多噶啦。咁但係我喺度諗，係啊，喺地上真係會好快過，但係我深信 the best is yet to come， 因為我仲未翻屋企，最好嘅尚未到來 ，the best is yet to come。因此雅各就喺雅各書裏邊話俾我哋聽，我哋要堅忍我哋嘅苦難。佢話：弟兄們，你們要忍耐啊，直到主來。雅各書五章七節，你們要忍耐，直到主來。忍耐。最後啦，我想用兩個見證作為今日講道嘅結束。我喺 Peninsula Campus 邀請一位姊妹去做一個事工，我唔講係咩事工啦。呢個事工係非常之艱難。不要說是艱難，張子不易，就不是很艱難的，但不易，也都有難處，有挑戰。我知道他不願意做，因為以前梁廷英牧師邀請過他，他都拒絕做。那我跟他說，我說，你猜猜我是不是很喜歡做傳道人的？是不是我一開始就想做呢？我跟他這樣分享。又或者最近的 post， 不知道大家有沒有上我們的網站呢，我最近又多了一 一個 post， 也不是什麼了。我說你是不是覺得我都很想做呢？我一聽就知道是三殺位了。我跟他說，我說你看上帝怎麼跟你說話，你看怎麼上帝怎麼跟你說什麼。他說好了，我去考慮一下。咁我係朝頭早同佢講嘅，跟住嗱冇幾耐我哋就崇拜啦。崇拜嘅詩歌裏邊就頭先阿伊人弟兄帶咗呢首詩歌叫咩話？信心的禱告係嘛？我唔記得個題目。佢話第一句歌詞就係咁講啦：非願意，但仍跟隨順服。咁呢位姊妹就即刻同神講：喂，有冇搞錯啊？上帝，你使唔使咁快同我講啊 ？Pastor Allen 啱啱同我講完咗都冇兩分鐘，佢話使唔使咁快提醒我啊？佢話我仲有好多 struggle， 仲有好多 concern，但係佢話上帝通過呢個歌詞同佢講説話，講咩咧？佢話非我願意做嘅事，非我願去之處，求主你以恩典嘅決定。我每一步走着信靠之路，这是我的祷告，求主用你的慈爱领我展翅高飞，不要依我的意思，只相信你的旨意，我一生必得胜，因你与我同在，深知我所放于你手，深知你已为我代求。就是这句诗歌，上帝通过这句诗歌打动了他，他接受了我的邀请去做这个事工，很感动到我。因为他不愿意的，他也都明知道这个可能有苦难有难处的，要受苦的，但他说不要照我的意思，照上帝的意思。我很感动，我真的对这位姊妹很尊敬。而另一位的人物我都想跟大家分享，這個大家知不知道是誰？這個在香港有一條街叫奶路神街，就是 name after 這位 Lord Nelson Horatio Nelson。 我如果大家有讀過納爾遜的故事，我在小學生都讀過，在香港他說什麼呢？如果大家未讀過就告訴你，有一天他要上學，遇到大風雪，他跟他哥一起就上學的，去行回學校，誰知遇到大風雪，他哥跟他說算了，回家了，行到一半回家算了，行不了了。那他就跟他哥哥 說做事怎可以半途而廢的，繼續去，於是回了學校了。那於是乎這個故事就告訴 教以後的你和我，小朋友就說做事不可以半途而廢的，要 press on， 是吧？這個就是個故事的、那個寓意，是吧？是不是教訓我們是這樣？通常都是，是吧？但是我不是這樣想，你猜我想什麼？我在想，如果納爾遜 Nelson 回到學校的時候，他到達了，
係得佢一個人喺度咧？唔係得佢嘅，仲有個阿哥。咁點咧？上咩堂咧？翻咩學咧？我喺度諗，如果喺教會裏邊只係剩一翻你 last one standing 去做呢個事工，你願唔願意咧？所有人都走啦，話唔做，佢揾你，可能你係知得翻一個你。嗱，通常唔會嘅，上帝好好嘅，會派啲天使喺你身邊呵翻你嘅，啊，即係你俾人鬧嘅時候，上帝會有啲天使喺你身邊呵翻你。但係可以咁講，如果淨係得翻你喺個事工裏邊得你一位，或者得多一位陪你，你愿唔愿意接受呢个受苦嘅苦难啦？可以咁讲，或者挑战或者难处，去接受，去接受呢一个事工咧？你愿唔愿意咧？你愿唔愿意仅仅因为唔想伤耶稣基督嘅心，而愿意接受呢个挑战，而愿意去受苦？嗱，身为信徒咧，头先都讲咗啦。我哋会有难处，我哋会有挑战，我哋会被人攻击，我哋会被人迫害。有几多人信徒愿意去拥抱苦难？我觉得作为基督徒嘅你同我，应该要坦然面对苦难，去拥抱呢啲苦难，去接受呢啲苦难，但系唔系。意味到我哋有被虐待狂，特登去好似话 Billy Jean 个细妹叫 Lolly Jean， 唔系咁样。我哋唔系去刻意去寻求呢啲苦难，而系我哋愿意将自己置身于为他人受苦嘅境地。呢、这个正正就系耶稣基督佢上十字架嘅原因。我哋比基督渺小得好多。我们不是基督，我们是去效法基督。如果基督都是这样做的时候，我们应该要效法他的死，效法他的受苦，对吗？ Let's all embrace suffering for the glory of Christ Jesus. 让我们为了主的荣耀来到拥抱苦难，让我们有一个愿意受苦的心智，就好像希伯来书的十二章一至二节说，我们既有许多的见证人如同云彩围绕着我们，就当放下各样的重担，脱去容易缠绕我们的罪，全心忍耐奔那摆在我们前头的路程，仰望为我们信心创始成终的耶稣基督。我觉得最后那句很重要，是给到你和我力量的，仰望为我们信心创始成终的耶稣。愿上帝的话语今天的早上走进你们每一个人的生命，让我们有一个受苦的心智，让我们对未来有信心。求神带领我们每一位，装备我们每一个，让我们能够拥抱苦难，为了荣耀主的名的缘故。 Let's pray。 天父上帝，我们感谢你，今天的早上你教导我们如何去超越苦难，而更重要的，让我们能够去拥抱苦难。这个功课不易，是我们一生要学习的功课。但是我们不要觉得受苦难是奇怪，以为是非常的事。因为我们做信徒，在世上是有苦难。求神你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胜过苦难，而最终我们知道，我们仰望那位我们创始成终的耶稣基督，将来在天家见的时候，他们耶稣基督会为我们伸冤，他会安慰我们，而最重要的，当我们愿意这样做的时候，耶稣基督会跟我们说，你是一个又良善又忠心的仆人。求神让我们每个人今天的早上，让我们朝着这个方向，求神带领我们，帮助我们，祝福我们每一个，奉主耶稣基督得圣名字祈求， Amen。